兄弟们，你们听说过飞机规则怪谈吗？如果你坐飞机出去旅游，本想通过窗户欣赏外面的风景，却发现飞机的机翼上有人在向你招手，请注意，请保持冷静，不要理会，因为那很可能是你缺氧下产生的幻觉。没错啊，兄弟们，今天的故事发生在飞机上。我和玉儿夏日旅游归来，正在机场购买完机票，准备登机。先生、女士您好，为了保证您和其他旅客的安全，请先通过我们的安检通道。辉哥，愣着干嘛呢？我们快过安检吧。等一下，玉儿，我们还是走另一个通道吧。我说辉哥，你怎么突然要换个安检口呀？玉儿，你没觉得刚才的工作人员很奇怪吗？一般正常的金属探测器不都是黑色的吗？可他拿的却是……我说辉哥，咱马上就要登机回到加岛了，你能不能别在这疑神疑鬼了？说的也是，可能是我想多了。走，玉儿，咱们先登机再说。来，我瞅，我们的座位应该是5排3号和5排4号，应该就是这里啦。哦，快，玉儿，飞机马上起飞了，快坐好。辉哥，飞机都起飞了，你能不能老实一会儿？玉儿，我越来越觉得这飞机诡异了。你看这飞机上的乘客全都面无表情，而且还没有任何多余的动作，简直和机器人一样。辉哥，咱们不会是碰上飞机规则怪谈了吧？等一下，我没眼花吧，兄弟们？飞机外竟然有人跟我招手。哎呦啊，玉儿，这可是万里高空，飞机外怎么可能有人呢？请问有人需要飞机餐吗？我知道了，肯定是我饿肚子产生的幻觉。你好，空姐，请给我2份飞机餐。那个不好意思，我们不饿，不需要飞机餐。辉哥，咱俩明明很久没吃饭了，你为啥要说谎呀？玉儿，你没觉得刚才乘务员的行为很符合飞机规则怪谈上的内容吗？我瞅，算上我们之前遇到的怪事儿，接下来该是规则4了。规则4，航班上会提供飞机餐，但是如果你发现乘务员的表情诡异，并且餐车上的食物颜色怪异，请注意，随便找个理由拒绝乘务员，因为那不是本航班的飞机餐。等一下，这飞机怎么开始晃动了？放心吧，玉儿，这是飞机因气流颠簸产生的正常现象。辉哥，你快看，这飞机的机翼是不是着火了？怪谈里有写这条规则吗？哎呦啊，这还看啥规则呀？咱们还是赶紧跑吧。可是咱能往哪跑呀？规则5，如果飞机引擎因某些原因起火，请不要惊慌，飞机舱内提供逃生用的降落伞，请各位打开舱门，尽快撤离。怪谈不愧是怪谈，正经航班谁会提供降落伞呀？去你丫的！别废话了，辉哥，咱赶紧跳吧。哎，不是，这飞机怎么就在地面上呢？辉哥、玉儿，你们在我们的模拟机舱里干嘛呢？模拟机舱？没错，你们身后的这架飞机就是模拟机舱，它是供模拟飞行测试用的。此型号的飞机不会起飞，而机舱内会模拟飞行遇到的各种现象。因为是模拟飞行，所以飞机上只有 NPC。好家伙，难不成是我买错机票了？你该不会没经过工作人员同意，偷偷经过我们特殊安检口了吧？那我刚刚在机翼上看到的人是？大概是检修机翼是否正常运作的工作人员。服了，弄到最后原来是虚惊一场呀！
毁掉城市就过关。这是一座人类城市，也是我引以为傲的杰作。但不好意思，你的杰作要被我摧毁了。你为什么要摧毁它？你也太冷漠了！摧毁它！当然是为了过关呀，有本事你拦住我啊！我就不信你还能过来。这几个意思呀？墙还真就是个墙。俗话说，高端的关卡只需要最简单的通过方式，我直接翻墙进去，完美摧毁，是不是够简单的？这次你过不来了吧？难度增加，一堵墙把路封死。那如果我要是硬撞，没戏，再找其他办法。啊，最左边的墙是假的，还玩起障眼法了。来了，继续下一关。墙有问题，毁掉城市也过不了关。我不信，我又信了，这咋办？正确的城市在这里，但是被空气墙堵着过不去。没关系，那咱们另辟蹊径，找找隐藏通道。来，让我看看。果然，在右边发现暗道。我来了。这一关能明显看出有路。突袭！原来下面都藏着弹板，那我跳过去。月亮过来了吧？还想过来？你是想过我城市？你还想过我城市？给你脸给多了。我直接秒懂，肯定又是老套路，找暗道。过来啦！嗨，我又来了。这次不会还有陷阱吧？对，好家伙，这么大个弹板，那这次我们就不碰地面了。禁止入内，根本不信，我已经发现破绽，这里的墙明显可以撞开。不可进入，不用劝我，继续撞开。毁掉城市，来到下一关。千万不要碰到激光字体的两侧。我碰一下能怎样？去世！来了，老弟。躲避激光，成功毁掉城市。激光字体好像跟路有关呢。懂了，字对应隐藏的路，跟着跳就行了呗。看好了，我来了。有个通关帮助道具箱子，阿詹你就瞧不起我了吧？我略施小操作就能过啊！瞧好吧，要不说还是你想的周到，这箱子还是有点用处的。我不打了，我走了哈。你真过来了。跳了半天又被耍了。等一下，身后那是我天，正确的城市原来一直在头顶。来了，禁止进入 2.0， 又来，我可不信。我超勇的好不好？这堵墙增加难度，在撞墙的同时还要躲避激光。干了，兄弟们！我来。啥也不是。OK， 顺利来到下一关。此路不通，有空气墙，咱们想别的办法。又发现箱子道具，难道是垫高跳过去？上面也封死了，这咋办呀？后面木有城市。家人们，我有个大胆的想法，整个地图的障碍全是文字。按你说，这一关会不会和城市2个字有关系？我来。继续看，这关没有存档点，路上有激光过不去。有办法啦，没存档点，正好可以回到上一关。拿上箱子，咱们垫高，从上面越过去。有道理。走。我来了，兄弟。累了，你直接过关吧。你别累呀，我还没玩够呢。摧毁城市真好玩，我还要玩。
兄弟们，你们知道伪蛋学校吗？据说在这所学校里面，所有的学生本来都是普通的小蛋仔，但是经过伪蛋老师的训练，他们就会慢慢变成成熟期的伪蛋。当这些伪蛋毕业，他们就会冲向蛋仔岛，吞噬其他的小蛋仔。而我在宝贝大本营被伪蛋抓住之后，就被送到了这里。如果再逃不出去，我将会永远变成伪蛋。同学们上课。老师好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是如何成为一名成熟期的伪蛋。首先第一步就是要学会隐藏自己的身份。慢着，老师，可我不想变成伪蛋。这位同学，看来你很不听话，必须要好好教育一下你才行。很多事情不是你想就能成为现实的，变成伪蛋是所有蛋仔的最终命运，你必须接受。为什么？小伙伴们，难道我的命运已经定格了吗？可我还不想变成伪蛋呀！老师，咱们班又来了个新同学。嗨，先让他熟悉一下学校环境吧。这不是玉儿吗？他怎么也被抓了？玉儿，我是辉哥啊！你好，同学，我认识你吗？你个笨蛋，我是你蛋搭子辉哥呀！可是我们伪蛋并没有蛋搭子这一说法。完了，玉儿的脑子里面已经被植入了伪蛋思想，恐怕已经记不起我是谁了。要是再这么下去，再等几天，他一定会变成真正的伪蛋。不行，我要带他逃出去。老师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会好好学习，努力变成一名好伪蛋的。这样才对嘛，同学。走，你们跟我上课去。玉儿，老师已经睡着了，你快跟我走。这位同学，你要带我去哪儿？你个笨蛋，当然是逃离这里呀！我不，我要好好学习，努力成为一名合格的伪蛋。去你丫的！你放心，我不会害你的，快跟我走。玉儿小心，咱们千万不能碰到地面上的伪蛋药水，否则就会丧失自己原本的记忆。前面咱们就准备往高处走，我已经找到离开这里的通道了。可是同学，咱们被老师发现，一定会被惩罚的。哎呀，那也总比当个伪蛋强吧？抓紧时间到通风管道那里。我了个道，下面的教室怎么都被岩浆覆盖了？这下要更小心了，如果掉下去，直接就变成烤蛋，那不比伪蛋还惨？冲啊！从网格这里上去。那咱们选择哪一根绳索呢？信我的就走最右边，我相信幸运女神一定会庇护我们的。Nice 啊，看见没？正义一定不会被邪恶所打败，咱们肯定可以成功逃离这里。来，玉儿，我抱着你过去。这里一定要贴着墙根走，玉儿小心，前面有机关，必须耐心等待。OK， 等它过了咱们再过去。我来。好，咱们前面居然有尾巴看守，快绕一下，趁他不注意冲上去。小尾巴休想困住我啊！咱们快走。太棒了，前面就是出口，咱马上就可以逃离这里啦。可是同学，出去之后你打算去哪里呢？当然是回咱们的宝贝大本营呀，咱们还要跟伪蛋对抗到底呢。你确定吗？我怎么不记得有宝贝大本营啊？哎呀，你跟我走就知道了。玉儿，你看，这里就是宝贝大本营。可上面明明写的是伪蛋大本营。你好啊，灰小子！从今天起，我将会永远代替你，将那些无知的小蛋仔们全部抓起来送进伪蛋学校。欢呼吧，我们即将进入伪蛋时代。